先尝尝这个酱油鸡，看看油光锃亮的啊，这啥味道了呢？哇，先来个屁股印儿。看看，今天可厉害了啊！还没喊口号呢啊！一车在手，天下我走。大家好，我是小三轮。看看，今天可厉害了啊！今天找到一个绝佳露营地呀，大家看一看，绝了！哇，这海了，终于又看到大海了啊！哎，这还能下去。哎呀，今天又整晚了，这应该是海南的最南边啊，这海，这也是南海，应该是。哇，波涛汹涌啊！哎呀，今天现在又快4点了啊！哎，这原来应该是个露营地啊，但是现在好像废了啊，那厕所都锁着，都关门了，没有人。这海边你看，这边上多好，看原来这还有搭着这个。是吧？在这儿晚上看着海是吧？吹着海风，喝点小酒，多好！估计现在废了。哎呀，这样给我留着了，这家的。今天骑了一天没找着好露营地呀。哎，这地儿挺好。一会儿看看地图，看看附近有没有卖菜市场什么的啊。这地儿可以多住几天。要如果有菜市场可以买菜的话，咱们就可以在这做麻辣鲜香了。哎呀，太好了！这车子可以直接开这儿来。嘿，这家这还有秋千啊！这家好久没坐了。哎，在这海边吹着海风，荡了秋千。哇，这绳子还挺粗呢。看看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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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哎，哇，这家舒服了啊！嘿，这地儿太好了，这大海了，看看，哇！哎，行，这地儿挺好，一会儿在这儿咱们喝一个，赶紧的吧，人家等不及了。我听见海浪的声音，站在城市的最中央。啊，看看今天可厉害了啊！哎呀，这家好不容易买了点好吃的，哇，看看这家没吃过的啊！哇，香的溜油是吧？油光锃亮。哎，这是刚才忘了啊，叫酱油鸡啊，酱油鸡呀，这家没吃过呢啊，就这毛。哎，今天咱们就简单吃点啊，大萝卜、辣椒，选下酒菜。哎，尝尝酱油鸡怎么样？着急了，赶紧！好菜配好酒，必须白加皮，这叫步兵阵了。干了嘎了，熏的嘛心大。先调个鸡尾酒，哎，哎呀，这家的半罐了呢。多兑点，一下就够了，拽死一个，解渴。哎呀，刺激啊！哇，今天可爽了！这小风景宜人呐！哎呀，这还有几个岛呢啊，还有岛呢。
家听着海浪声音，哎，喝点小酒，吃着烧鸡，哎呀，绝了！跟他们个心不能跟他们心尿性，哎，今天全喝了。先尝尝这个酱油鸡，看看油光锃亮的，这啥味道了呢？哇，先来个屁股印儿，哇，那是啥味儿？微微有点发甜啊，这个酱油的味道啊，挺香啊，哎呦，哎这油，对，哎呀，今天可超上来，哎呀，大鸡翅，啊，这家的挺贵的了啊，也是在这个兴隆县买的呢。万宁市兴隆县，我感觉兴隆县的物价有点高啊。这是39一斤啊。香啊！嗨个，哎呀，绝了！这个香啊，这个，嗨个，哎呀，绝了！这有点这个，哎，这有点这个咸香口啊，还回甜。哇，看看这油，哎呀，这个大鸡皮，多吃鸡皮美容养颜呐。又高高又软，呵，这油，啊，真香啊！这香的溜油啊！看这油，哎呀，油都洗手了，拽死一个，解渴。哎呀，舒服！干净呀！这萝卜皮比较辣。最后吃这个大鸡腿，哇，全是油啊！哇，这个超扔啊！哇，这过瘾呐！哇，这海量挺凶啊！呵呀！哎呀，绝了！哇，这家是清脆爽口啊！
人家过瘾呢。香啊！这还要写诗呢，没熏透啊！哇，这儿这个咬虫也挺多呀，还不是蚊子，不光有蚊子呀，他这个昨天那个当地人告诉我，他说这是像那个树多地方，它这不光有蚊子，它还有这个那叫什么来着啊？槟榔虫啊，这边槟榔多呀，槟榔树它生那个虫子，那个虫子比那蚊子还小呢，根本看不见，然后它叮的比蚊子还疼，它一叮就这样子，一叮就这样子。香啊，全是，拽我一个，解解渴。哎呀，爽！哎呀，过瘾呐！又狗狗又有点，这回肚子有底儿了。我早上还吃了9点多钟，还吃了一大碗馄饨，12块钱呢。哎呀！